一讲到受拍款，其前世海是缘，好难解脱是唔甜。有人讲毛强事，我教下毛年前，师傅害受拍款，越拜嘅超丧事，样样讲唔去做，受局嘅我超见。日日快朋友，父母叫我孝丧心，因为前去照百般，足斗亦满掉唔得钱，太心欠拜是天，日日唔受拍款，记流屁泪唔甜，连苍苍白草是缘。老婆都离家照，兄弟冇年前，冇钱上去家，讲到嘢衰事。